他山之石可攻错，光复乡公所为了精进乡内原住民产业经济推动以及保留地业务，乡长林清水亲自率领了部落头目、土审委员会以及部落妇女成长班远赴新竹县五峰乡来取经，从部落产业观光、农产经济到光复乡公所产经参访团千里迢迢来到大坝群峰中的五峰乡进行参访交流。五峰乡公所乡长与员工齐唱泰雅族歌谣列队欢迎，清亮的歌声一扫大家舟车劳顿之苦，双方交换伴手礼相见欢。我们乡长很常参加那个阿美族的风铃祭，因为同样皆为原住民乡镇，不仅即刻拉近彼此的距离，两乡镇也透过影音简报了解历史沿革、产经发展以及部落人文特色、观光资源，另外也就原住民保留地业务进行交流讨论。五峰乡长邱维书也不吝分享指教，期盼双方在原民产经的推动以及原住民保留地业务都能蒸蒸日上。所以我们也这一次也透过这个鱼桃，我们有带我们的这个鱼桃的乡亲去看看酒厂，还有做醋的，还有做酱的这个场域哦。希望就是能够像你们一样，可以把这个一级农产发挥到二级甚至三级，来增加我们农民的这个产业的这个收益哦。他山之石可攻错，由于光复乡公所行院科长江彩霞为五峰乡子弟，因此也特别牵线促成这一次参访交流。亲自率队的乡长林清水率领部落头目、土审会以及部落妇女成长班成员首度远赴新竹乡五峰乡参访交流，不仅获益良多，也结交了五峰乡的好朋友。像我们集中在拜五峰年纪像风铃的机会就开始有了，所以八月份重点在8月29号，我们两个大部落是丰年祭啊，而且到小部落我们都是轮流啊，所以热诚欢迎说各位兄弟姐妹啊，我们的兄弟姐妹有空到丰台啊，看到我们丰年祭，没有看到我们丰年祭，可以看到我们的场地了，所以看到这边哇，整个一山比山高了，光是步道嘛就爬上来了，真的啊，真的。没到过的地方，然后我们就觉得很震撼，尤其不同的群组族群、不同文化，更感觉有收益良多了。新竹县五峰乡以泰雅族歌谣列队欢迎，光复乡阿美族也展现花莲原住民的热情，带着全场所有人手牵手大跳县舞，气氛热烈，并且也热烈邀约五峰乡的朋友8月份回访光复乡参加部落丰年祭。记者综合报道。